今天，我們將討論一些具有普遍意義和福祉的話題，那就是沒有宗教的上帝。在全世界80多億人口中，如果不考慮少數人，幾乎90%的人都有自己的宗教信仰。現在讓我們來分析一下，我們是如何在生活中獲得這種宗教信仰的。就像我們的母語一樣，是從母親的膝下發源斜線傳授的。同樣，我們的宗教信仰也是如此，基本上是從家庭中養成的習慣。此外，這種宗教就像我們的飲食習慣、穿着打扮、交流語言一樣。但如今，在我們的地歐、國家和全球範圍內，這種宗教是如何在日常生活和社會生活中延伸開來的呢？在全球某些地歐，這種現象的負面影響正在破壞和平與和諧。愛鄰如己這一崇高思想正在被恨鄰如仇所取代。和睦相處、相親相愛，有多少人記得？又有多少人自覺踐行？正因為如此，彼此之間的友愛差距越來越大。有必要這樣做嗎？為此，讓我們來做一個小小的回顧。讓我們再想一想，在我們地球上的80多億人中，有許多地歐、苦多語言、苦多種族、苦多習俗、苦多方法和手段都在信奉這一宗教。基督教、佛教、伊斯蘭教、印度教、耆那教、拜火教，各國都有許多宗教，他們都有不同的信仰、不同的道路、不同的文化和不同的崇拜方式。那麼，這個宗教是怎麼時候誕生的呢？這個宗教不是在上帝之前誕生的，宗教是在上帝誕生之後才誕生的。你們都同意這一點？我們能不能暫時把上帝和宗教分開，思考一下？我們能客觀地分析一下嗎？有句名言說：改變你的思想，世界因此改變。我們能否改變自己的想法，讓這個世界上的每一個人生活得更好？現在，讓我們開始練習。地球誕生於45億年前，在這45億年中，人類進化的起源不過20-30年，從太陽中分離出來的一些岩石演變成了今天的不同星球。我們的地球和其他行星一樣，花了近幾十億年的時間才有了地殼，外表面變得亮爽，使生命得以在25億年前進化出單細胞生物。後來經過幾十億年的進化，人類的進化才在20至30萬年前開始。山水、海洋、河流的演化過程中，出現了各種樹木、植物、鳥類、爬行動物、脊椎動物和無脊椎動物等生命。苦多動物、猿猴、大猩猩、黑猩猩也在數十億年後相繼出現，最後出現了人類。今天，如果我們把人類進化的歷史算一算，它能有多長呢？如果長的話，可以是10萬年、20萬年。這意味着，在這20萬年之前，根本就沒有人類的存在。在這數十億年的歷史中，地球的前幾年發生了什麼？雖然沒有人類存在，
但上帝存在嗎？那麼這種宗教從何而來？它來自我們人類的思擁過程。神在任何時候都存在，但這種宗教只是從人類的大腦中誕生的。這種宗教在不同的觀念中被定義為多種顏色，但只有一個神，只有一種顏色，那就是白光，那就是上帝。但不同的顏色，就有不同的宗教。我們話題的另一個重要方面是沒有宗教誕生的時代，或者換句話說，先知穆罕默德和伊斯蘭教沒有誕生的時代，耶穌沒有誕生的時代。同樣，印度教的神如斯里拉姆和克里希納也沒有誕生。因此，這個宗教的歷史，甚至在我們所知道的時代之前，就已經有了這個永恆之神。因此，這些宗教只不過是某些人類的思想列證，這些思想的結果演變成了不同的宗教。那麼，這些宗教為怎麼會誕生？又是如何誕生的呢？每個宗教的先知都懷着愛護人類的美好願望，希望建立一個健康的社會秩序，讓人們共同生活。但如今的情況是，在大多數地方，在大多數人身上，情況正相反。我們之間非但沒有促進互愛、尊重和寬容，反而滋生了相互仇恨。這是每個人都需要反省的。另一個問題是，如果上帝真的存在，那麼他必須對每個人都是平等的，不僅是對人類，而且對銀河系和宇宙中的每一個生物和每一個微小的細胞都是平等的。舉一個最好的例子來說明這種平等的上帝。上帝就像雨一樣，雨是怎麼下的呢？他以相同和平等的愛，平等地降雨給所有宗教信仰的人，所有生物，所有好人和胚人，罪人和賢人。同樣，雨水也平等地駛向河流和水渠。這個無限的上帝，每個人，每個細微之處的父親，聽不像我們這些瑣碎狹隘的人類那樣愚蠢地歧視他人。如果他真的存在，他一定對每個人都是平等的。因此，我們需要思考這種歧視。讓我們回顧一下印度一位偉大聖人的名言，他就是 Ramakrishna Paramahamsa。他解釋了一個神是如何被感知的。如果我們把一杯水放在不同地區、不同宗教信仰的人面前，他們會用不同的語言以不同的方式呼喚嗎？一個人用英語說是水，用梵語說是 Jal， 用印地語說是 Pani， 用拉丁語說是 Aqua 等等。每個人都在爭吵，不，這是水，不，這是 Jal， 不，這是 Pani。這就是不同宗教中的不同人之間的爭吵，用不同的詞、不同的音，但卻表達了一個意思，一個上帝。這個宗教是如何誕生的？上帝是一種發現，船是一種發明。如果是，為什麼這種創造是必要的？讓我們進行詳細分析。讓我們在接下來的會議中從不同的維度回顧這一主題。謝謝你的穆爾西 CSR。